你到底是谁？在下参明道人唯一弟子夜雨。你要杀人？我要救人。我们道不同。曾经名震天下的不良帅，江湖，你杀过多少人？应该比谁都清楚。直说吧，你到底有什么？你想救的人，就得杀人。这个任务我可不能错过。我们不知道。从今天起，不管你杀谁救谁，都奉陪到。如今还有你觉得